大家好，我是九龙华人书院中学田团长 IC。 我是中学田的副团长 Kaden。 话咁快，一年一度的 Annual Concert 又到了，今年我们会联同 SMCC 同台演出，我们会玩两首歌，分别是《白根龙残花》和《台湾追上空》，希望到时大家可以来支持我们，七十三号到时见。